はい。有没有发现我的镜框变了？就是我前两天新配，因为我之前那个粉棕色的那个镜框嘛，戴上就很容易滑下来。然后那天拿去修一下，然后说把角度调一下，结果拿回来第二天鼻托那里就断掉了，你知道吗？然后这个呢是在 Gentle Motor 配的，对他们家挑了唯一一副我戴上脸看起来没有那么大的镜框，别的款式的镜框我戴上就是跟模特完全是两个世界那种，不懂。这个也就还行吧。对，今天这个视频呢就有很多新东西，新镜框、新指甲、新杯子，看它这个把手这里是这种歪的。这个杯子我超级喜欢，但它颜色就很好看，是种奶奶的黄色，跟我的指甲油也超级配的。这指甲油显白吧，好看吧，想知道是什么吧？是这个啦，还是这个牌子的，颜色真的超级好看，超级温柔的，依旧是那个松月灰。我618的时候。自己又囤了好多，今天呢就打算化一个日常妆，妆前保湿呢得多涂一点，不然我现在脸就真的很容易干。不能驼背，那来涂一个妆前，我今天就换一个吧，不用小体卡的，天天用那个都你们都看腻了吧，已经蛮久没用的了。 Matchbox 的这个，它是这种啫喱状的，然后是有点猪肉膏的质地的，是有那种抚平毛孔的效果的。我之前夏天还是挺爱用这个的，它上脸的话也是这种哑光的效果。今天其实就是一个假的 get ready with me，因为我也不出门，想说好久没拍了，而且最近就是有买一些新东西嘛，然后这段时间我自己的一些化妆方式呢也有了一点点小小的改变，对，想跟大家分享一下。这个妆前涂完就感觉整个脸滑溜溜的，用这个再来遮一下黑眼圈。之前就有人问这个代码扣干不干嘛，这夏天用真的完全不干，跟它这个表面都已经有点油油的感觉了，看它挤出来在手背上也是这种很润的感觉。看我这个指甲全部都涂出去了，就先这样稍微的遮一下吧。哇，我的脸真的比脖子黄好多呀。我昨天发了一条微博嘛，然后就有朋友问我说为什么底妆看起来这么干净啊，有没有什么推荐的。然后最近呢其实这几罐都有在用，这个 Double Wear 呢是我618又买的一罐，然后这个色号是240，是我第一次尝试的色号，之前一般都是买 EW1 嘛，我是觉得我用着可以，然后这个颜色呢会比 EW1 白一点点，然后它也不会很粉，更适合我吧。它的效果的话真的是已经不用多说了，我在之前视频里面无数次的用它夸它。那这个是植村秀的小方瓶，还有这个 Misting 的这个小蓝盾，这两款出来妆上都是有点奶油肌的感觉，就比较像。那这款呢它遮瑕呢会比较好一点，性价比也会更高一点吧。我在之前的618那个购物清单里面有跟大家安利过的，虽然它是个广子，但是我真的还挺喜欢用的。兰蔻持妆这款的话大家没有怎么看，我在视频里面用过，上次用应该是去年夏天吧，但它的控油效果以及持久力都是很厉害的，而且是比较轻薄的那种。今天就要不就用它吧，很久没有在视频里面用过它了。我的美妆蛋都忘记洗了，不要担心我的脸干掉，因为我会喷一点这种定妆喷雾。 Smashbox 的这个定妆喷雾也是我的挚爱喷雾了，其实这种有点鱼粉的美妆蛋就不太容易吸走粉底液。好了，还行哈。上个夏天我用这个色号还稍微有点白的给我，现在好像跟我的脖子也没有太大色差了，差不多。整体就还挺贴妆的，这个粉底液遮个瑕，依旧是我们的歌剧魅影啊，老朋友啊。我每次用的时候就随便混合一下这些颜色，如果要遮黑眼圈呢就稍微调的黄一点点，两个颜色一个亮一点的跟一个黄一点的混起来。现在手背上面看一下这个大致的颜色，不要让它比这个粉底黄太多，重点呢就涂在这个黑眼圈下部缘这里。然后这边痘印呢也遮一下，就会按照顺序给它拍开。如果你想要让这个遮瑕呢更牢一点，你可以让它先在你脸上待一会儿，稍微干一点点的时候再拍开，这样子就不会很容易被带走。像黑眼圈这边一定要就是轻轻的慢慢的，不然你刚刚就等于
遮了个寂寞，一拍拍全没了。美妆蛋的话你就可以弄得微湿就好了，干的也可以，可以先从它的这个遮瑕的边缘开始，然后呢就把痘印这里的遮瑕也拍开，也是这样轻轻的点点点来提亮一下，必须得提亮哈，还是这个毛戈平的，这个夏天它就不会特别干了，这一块法令纹上端，然后先就把它拍开了，不然的话就会太干，然后再接着提亮其他区域。所以其实我平时化妆的话，底妆是我花费时间最久的部分。 OK， 现在这样看可能黑眼圈下边这里还是有点点明显吧，那这个时候你可以再稍微少量的给它遮一下下，不要过分。不过我自己日常出门的话就不会要求太多，就遮的差不多就行了。我刚刚直接遮的就是这边下端这里，就一点点就可以了，再拍开，现在应该是差不多了。脸上可能有点反光，待会定妆就好了。定妆我上次有跟大家说我最近爱用粉扑嘛，就是这个 Mickey Plum 的小粉扑，然后呢搭配的是我在618又新买的这个 NARS 的粉饼，因为前段时间又看到很多博主在推荐它嘛，又让我重新想起了这个老朋友，就是他们的新版本吧。 NARS 这个蜜粉饼应该是我化妆以来用的第一块定妆产品吧，当时买它的时候还是迷迷糊糊的，不太懂它到底是什么作用，就在懵懂的情况下给它用铁皮了，然后就用这个小粉扑在里边尽情的扫荡，让它完全的覆盖散粉。像我脸上瑕疵比较多嘛，刚刚遮瑕部位比较多，所以呢我定妆的时候不管用什么产品呢，都会先定一下这边遮瑕比较重的地方，就相当于让它先定一层，这样子呢你扫脸上其他地方的时候呢就不会把这边遮瑕给带走，就在这个位置着重的拍几下，然后这边也是。在这过程中呢，你这个粉扑呢一定不能够是干净的，一定要沾满散粉才可以，就要随时的去补这个粉，然后呢就可以去扫脸上其他的部位了。这个时候你想拍哪里就拍哪里，然后也可以直接就用这个粉扑上面余粉就够了，也不会让你这个面妆这块位置定的散粉的太厚啊什么的。眼睛这边的定妆一定要仔细，然后山根啊还有你平时打鼻影的位置一定要给它带到，不然的话你要是上鼻影这边就很容易变得斑驳，这就是因为你定妆没有定好的原因。拍一拍拍一拍就好了，你摸一下脸整个是干的，你手不会沾到粉底就可以了。好，现在整个脸就是非常干爽的状态了，最近反正底妆就是这样画的。像我上完底妆呢就会涂一个润唇膏，这也是新买的雅诗兰黛的一个唇部精华，它也是这种有点油油的感觉。这其实当时应该出现在618购物清单最后的部分，就是我想买东西里边，但是因为当时天实在太黑了，我就把那个删掉了。不过买回来感觉还是挺好用的，去死皮效果是挺好的啦，不过性价比肯定还是凡士林的比较高啦。现在这个颜值还不错。最近画眉毛呢，我是比较喜欢先用染眉膏的，用的是这个植村秀的棕色染眉膏，这也蛮好用的，就它的头啊特别的小特别的细，弄刷出来的眉毛也是很自然那种。啊，最近真的是觉得自己的眉毛实在是太黑了，就想给它漂的稍微淡一点，不然我就不管怎么画它眉毛都是超级黑的那种，特别是眉头这边，之前我看弹幕就有人说我好像一直在皱眉头，但是就是因为我眉毛太黑了，就看起来很凶，看它刷出来眉毛就是这种毛茸茸的，然后有点雾雾的感觉，我就会等它先干一会儿，然后在这过程中呢先画眼影。今天呢终于要用它们两个给大家来画一下我的日常妆了，就先用一个松散一点的刷子来蘸一点这个打底色，勾粉勾粉。化妆大范围的打底色的眼影呢，就是你必须把眉骨这个位置空出来，就是你这眼影的范围得前边高一点，到后面呢越来越窄，就相当于一个圆弧形，这样子你的骨骼轮廓呢会看起来更加清晰更加立体一点，然后可以有意无意的再倒一点点山根这里，看立马消肿。混合这个颜色跟这个颜色啊，其实随便怎么混合都可以啦，就混合一个比较深的颜色就是了，我平时就是戳到哪个颜色就哪个颜色，就给它涂在双眼皮褶皱的位置就可以了。我今天拍视频都是等到六一小朋友睡着之后才拍的，像我上次拍那个配饰啊，就一直在那里跟他的拖鞋发火，特别兴奋你知道吗，就一直在那里咚咚咚的。再混合一下这两个颜色再加深一点点，
我们家这只傻狗每天就是白天睡觉，然后晚上被迫跟着我们熬夜。那它还是很乖的，说一点就是如果我们不在的时候它拉粑粑的话，它就会把它给它吃掉，就是给它喂喂量元素啊，然后什么的都没有用。大家有没有什么育狗心得可以来支支招的给我？然后夏眼影呢就一样是用刚刚那些颜色，着重就是后半部分吧，前面我会空出来，因为要画一下卧蚕，最近还蛮热衷画卧蚕的。哎，画到这里呢，可能有朋友疑惑，这不是跟之前眼妆都一样吗？都差不多吗？嗯，是差不多没错。我也给大家分享一个我最近爱用的一个小小的小技巧，就是沾一点这个较深的颜色，对，就用这种扁一点的刷子就可以了，也可以用那种眼线刷呀什么的，就把它画在眼尾这边，但是呢，跟画眼线的那种样子又不太一样。因为会给它稍微画的平一点，就相当于是你眼影自然延长出去的一个，就是你眼睛稍微微眯一点，给它怼上去，怼上去，一定要顺着你眼型去画，这样就可以延长你的眼睛，然后也会有种小猫眼的感觉。说到小猫眼，今天可是 BLACKPINK 的回归呢，可以给它稍微的往上翘一点点，你也不用画得特别精细，就是自然一点，看起来粗粗的自然一点也可以。我一般呢会画得稍微平一点，但是尾部是上翘的那种感觉。然后如果你觉得晕出去有点多呢，可以拿个刚刚用的那个遮瑕刷把底部底下这个位置给它修一下，然后也可以去拉一点这个双眼皮这条线，给它往外拉一点，把你眼睛弄得更长一点。看起来，看一下现在两边的对比，这边眼睛会比这边看起来长很多，对吧？特别是刚刚延长了双眼皮这条褶皱嘛，效果就更加明显了。这样子之后，你就算不再画眼线也是可以的。然后呢，再把这边的补上 ，OK， 就好了，就很简单其实。然后呢，我就会直接用刚刚的遮瑕刷上面这个残留的遮瑕来提亮一下卧蚕，因为它这样就是个哑光的提亮色嘛。然后跟你的肤色呢也不会出入特别大，就会自然一点。要低一点头，不要涂太多，先就这样粗略的带一下，然后用手指给它拍开，轻轻的，也不要晕出去太多。再来一个小刷子，就这种扁扁的，就是应该是什么眉刷吧，这里是 Clydos 的这支，好像是 Grace Barbie 家的，然后就沾一点这个颜色或者这个颜色都可以，看你心情啊。然后呢，就画在刚刚遮瑕的下面就可以了，一定也是要跟着这个遮瑕的走向来画，就是要有弧度的那种，不要太生硬，可以稍微微的皱一点点眼睛，眯一点点。眼头这里呢，你可以稍微画的高一点，就翘一点，让眼睛的形状看起来更加的媚一点。这个就画的比较窄比较自然的那种，这个卧蚕，然后就会先把睫毛给夹了，再画眼线，睫毛膏，众所周知涂睫毛的时候绝对不可能说话的。啊，对了，我还买了一个这个，猜一下它是梳什么的，是来刷睫毛的。我的下睫毛好像有点刮起来了，我来试一下，还没用过。Fine， 一般，它能够刮下来一点那种多余的膏体，还行。我会再用这盘里的这个颜色，它是一个闪片，就是比较细腻的那种微光的感觉，画在眼皮上就是很自然的光泽感，还蛮美的这个颜色。然后我就用手指蘸取一点，闭上眼睛给它涂抹在前半部分，范围大一点也没关系，因为它这个就是蛮细腻的。是不是很疑惑我为什么要涂完睫毛再涂？我也不知道，我就是喜欢。反正我自己画的时候也是这样的一个顺序，看得出来吗？就可能这样睁眼不是很明显，但是你眨眼啊，然后就往旁边看的时候就亮亮的。其实这样子眼妆已经很完整了，对，眼线部分不画也 OK。我呢，当然要画蛇添足还是锦上添花一下呢，用下这几个小亮片，在眼下想点几个那个韩式三点法，最近非常火的。其实我在之前那个 P 图教程啊有那样的画过，但是没有人问我眼妆，唉，那好吧，就让我来逼迫你们看一下啊，就硬要画。
我用的还是3C1的这个亮片，在里边转一转，转一些这种亮片出来。先点在哪里嘞？先点在中间这位置吧，点两下。这只是有点粉色的那种，哎呀，我觉得还是用这个颜色比较好。换一下，然后眼尾这个位置涂一下。你一定要确保有亮片。眼头的位置呢，我也来涂一下，就是一点点小心机的感觉，不要涂太多太过分哈。最后呢，用一个比较细的眼线笔来描一下刚刚这个延长线的下端，就不要把它完全覆盖掉。小奥汀这个眼线笔真的超级好用，很好画，然后很顺滑，也很细，就这样细细的带一条就好了。好咯，真的完成了啊，眼妆真的完成了。眉毛补上，用这个刚拆开一个，不知道好不好用了哈，把眉毛稍微补一下。这个可能画的好像还挺细的，好像还挺好用的。这支颜色也很神奇，是有点橄榄绿色的。刘一醒了，被我的闹钟惊醒。就这样子随便的画一画吧，反正眉毛也会被挡住，还有一点不对称，不管，把刘海放下来。大家看一下这个眼妆，就是看起来平平无奇，其实暗藏小心机。先来修一下鼻影，用的还是超级便宜的这款鼻影呢，我就会用上面这个颜色，一般就先打一下鼻头这里，山根这儿，然后呢连起来，在中间这块呢往里扫。那脸色修容呢，我就会混合这两个颜色，就刷子直接这样子来扫，直接就这样子放在你突出的位置，我是颧骨这边最突出嘛，然后就这样子扫。因为这样子你刚刚取粉的时候嘛，上面颜色比较浅，下面颜色比较重，就正好是自然的过渡的感觉。然后再用余粉往下带，因为我的脸型是圆圆方方的，所以我就不会考虑说三字形，而是大面积在这边扫。好，修容结束。腮红不如用这块吧， NARS 的这个 Medley，它是有一点点闪在里边的，颜色就是比较像古铜粉的感觉，淡淡的。这个颜色它就会跟你的修容衔接得很好，我依旧是这样斜着扫它，稍微往脸颊这里带一点，显得可爱一点。鼻子中间这里，鼻头下方，这样打的话真的会让你的鼻子就侧面看起来很翘。那一定要把那个鼻头打高光的位置留出来，两边也打一点腮红，那也是有点修容的效果的。高光哈，来戳一点，哪里太凹凸哪里，眼头也可以来一下，这样再上一个这个高光 Kleidos 的这个，就给它用手指蘸取一点，涂在山根啊、鼻头啊这些位置。再拿一个这种小的扇形刷蘸取一点，再刷在这个脸颊笑起来这块位置。我呢不会打在这个颧骨这块，而是颧骨靠内的位置，因为我颧骨这边比较凸嘛，再打的话就太恐怖了，所以就是这个小三角区延长下来的这条线。这高光其实打在脸颊上效果也很好，就不会特别夸张。看这样子转过来，这边带有光泽这条线呢就不会在这个颧骨上，而是颧骨内侧，就会看起来这半部分比较凸一点，这边呢就会弱化一些。这边修容打有点重哈，蛮美的哈。刚去冲了一波 BLACKPINK 的新歌。今天口红呢就准备用澳本的这几支，就是跟我的指甲油是同品牌的，所以他们前段时间寄给我的新品未来恋人系列，当然这指甲油是我自己买的。大家认识这个牌子应该都跟我一样是从指甲油开始的。其实他家现在这个彩妆线也很火，就我之前有看到别的博主用他家眼影盘嘛，就很种草。哎，我觉得他家这些视觉东西哦做的都很好，看这些包装就超级高级的，有没有？包括他这口红的包装是这种红色透明亚克力的，然后就方方正正的切割，就整个都很好看。
它这个系列的口红是这种哑光雾面的嘛，然后这膏体也是这种磨砂质感的。给大家看一下手臂试色，分别是1、2、3、4、5、6这样过来的。你说每个颜色都挺好看的，然后这个色调就是很适合亚洲肤色的那种嘛，都是一些现在美眉们爱用的颜色们。然后我上一个配饰视频呢用的就是这个1号色，是有点偏红的橘杏色，涂出来其实也是蛮润的那种，就不会很干。今天就准备先用里面这个2号色薄涂打底一下，它是一个这样的玫瑰豆沙色。它这个颜色其实厚涂就是会很知性很温柔嘛，但薄涂的话就这种偏粉棕调。这个颜色就是那种素颜啊淡妆都可以驾驭的，就很提气色。然后再叠加一个这个6号，它厚涂啊就这种非常浓郁的土棕色，就这种生人勿近的感觉。最后给它稍微点涂一点在嘴唇中央，然后再晕开，就给它少量多次叠加。它这个系列虽然是哑光雾面的嘛，但完全不会干，而且也很好涂很好晕。就这样，我这样抿嘴也是能感觉到它在我嘴唇上面的时候润润的感觉的，就还蛮神奇的。这阳光打在脸上稍微有点亮，那大概是这样的一个效果。这两个颜色叠加起来还是挺好看的吧，就这种粉粉橘橘棕棕的感觉。大家如果对他们家品牌或者系列口红感兴趣的话呢，可以去试试看。我这边呢还有很多他们之前寄给我的唇釉啊眼影盘啊什么的，我自己其实都挺喜欢的，然后有些都没拆开过，就准备送一些给你们感受一下。你看它里面这个卡片是做超级好看，就是很高级，有没有？看后面是 Dear 恰恰是我啊，感谢感谢。那今天这个看起来平平无奇但是充满了小心机的妆容就完成啦。我现在去弄个头发换个衣服。他假装没看到，拜拜拜拜拜拜。嗯，我要去给他喂饭了。哦，真杀我！我要倒回去。